君客，我是斗不过你，但这女人怎么说也在你装瞎子的时候不离不弃的陪了你3年。你若不想看她身首异处，就照我说的办，否则……我叫黎舒，本是一介孤女，却不慎卷入君家兄弟的争斗中。我此生唯爱过的2个男人，一个为权势另择新欢，我则被齐齐追杀，险些命丧黄泉。而我慌不择路间闯进的那辆马车，也并非是我的救赎，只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骗局。求你救救我！理由？我什么都可以给你。君少爷，这个女人，我的。你以为你能威胁到我？他们2人，一个拿我当筹码谋求生路，另一个不甘被威胁，罔顾我的性命，未曾犹豫的放箭。我最后能做的，就是帮你认清眼前的男人。没事了。能看见了。君客曾是众星捧月的天之骄子，在他未眼盲前，那时的他是圣经少女眼中的梦中情人，骑马倚斜桥，满楼红袖招，是这世间最意气风发的少年郎。后来他突患眼疾，天之骄子沦为庸人，青梅退婚，父亲更是因此将在外养了多年的私生子接回府中，他成了被家族抛弃的弃子。怎么看我这个瞎子可怜呢？只是忽然感慨世态炎凉，你这院子一看就是很长时间都没人打扫，显然是下人欺你失势，敷衍了事。旁人的事看得清楚，你自己的呢？知道你得罪了谁吗？知道于情吗？哦，那你知道君临为什么舍你而选他吗？我呢，只是个无权无势的孤女，她作为君家见不得光的私生子，想往上爬，自然免不了联姻造势。她选于情无可厚非啊。昔日爱人另娶他人，你就不难受？那君少爷青梅变长嫂，还盲了眼，你难受吗？倒不是个受欺负的主。你救了我的命，我自是会尽心尽职的照顾你，报答你的恩情。但报恩也不代表我要做个逆来顺受的受气包。你午膳想吃些什么？今儿就不做了，去赴家宴。君客，你若敢伤她，我定让你好看。放心，在我这儿起码没人要追杀她，毕竟我从来不靠女人上位。还不走？怎么旧情未了啊？要不要我腾个地儿让你们再续前缘？怎么就没人把你这张嘴也毒哑了？你敢这么和旧名人说话，不要命了？在干什么？他倒是给自己找了个好靠山。走吧，给父亲敬茶。你过来给我布菜。我吗？你是真不怕我给你下毒啊？又是你。你自己是没长手啊，这么娇贵也不怕范太医给你噎死。君客，你怎么和你大嫂说话的？你这都一把年纪了，哪来的这么多气性？人家心腹进门头一天你就拍桌子瞪眼的，多不给面子。你，我吃饱了，你们慢用。叔叔，君客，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？就是你爹把君临带回来的原因，会不会是因为你说话太不讨喜了？我说话不讨喜是因为我不需要讨好任何人，性格使然，成不了他养外室还把私生子带回家的理由，纯粹是他品行低劣，为福不忠，为父不慈。大孝子啊你！你除了说话不讨喜外，人还是挺好的。你可是我的救命恩人呢。其实你不说话的时候，真挺招人的。你的眼睛很好看，就是真肤浅啊，女人。好可惜啊。这世间肮脏污秽，瞧不见也挺好。那一刻，我自以为窥见了他藏在内心深处的柔软，觉得过往那些锐利都只是他伪装起来保护自己的手段。曾经的天之骄子跌落尘埃，成了无用弃子，那些独自咽下的辛酸苦楚，又有几人可知？
你说的不对，世间虽有肮脏污秽，亦有良辰美景。即使眼睛看不见，依旧可以去听、去闻、去感受。只要你愿意，我可以陪你寻找这世间诸般美好。瞎的人又不是你，说的倒是轻巧的很。君客，低下头来，闻到花香了吗？我及笄那年，阿婆曾亲手为我簪花，她说一日簪花，一世无忧。今日我也为你簪花，愿你一世无忧。君客，生辰快乐！簪花人有意，共祝年年醉。今日我与你共饮同醉。好，李叔，与他朝夕相伴的1000多个日夜，让我一点点沉沦在那场镜花水月的梦里，水中捞月般去期盼和他的未来。殊不知，我与他的初见，从来只是一场算计。你以为君可真的爱你吗？别犯蠢了！我将你藏得那般好，于情为何会得知？那是因为他将你的消息透露给于情。李叔，你清醒一点，他从头到尾都在骗你。你把他当救命恩人精心照料，他呢？他甚至连自己未曾眼盲都没告诉你吧？君客，你冷心无情，你靠算计得来的一切，都终将弃你而去。我没输，是你输了。你将箭射向他之时，可曾顾及过我的性命？我有把握不会伤到你。第二个问题，先前于情追杀我，可有你的手笔？叔叔，我只想知道，有还是没有？有，我不否认，我那天晚上的出现是别有预谋。我原想作弊上官，想借于情的手试探君临对你的态度，可后来，你发现这个女人简直蠢得令人发笑，她居然会蠢到向幕后黑手求救。不是这样，不是的。从一开始，试探态度是假，想用我拿捏君临才是真，将所有人视为盘中棋子，任你拿捏，由你摆放。可笑我却在其中动了真心。君客，认识我3年的陪伴，也没能换来你的坦诚相待。救命之恩是假，眼盲是假，我自始至终活在你的一场骗局里。你告诉我，我们之间还有什么是真的？我爱你，是真的。真的太可笑了。欺瞒你眼盲之事，我有苦衷，并非是……你知道君临适才同我说了什么吗？他说，他抛弃我的原因是不愿我卷入君家是非，是为我好。可笑吗？阿叔，我对你的心从未动摇过，选择于情是不得已而为之。君可虎视眈眈地盯着我，我怕我对你的好，反而会让你成为众矢之的，所以才……他说为我好，我被于情追杀，险些命丧他手，我好了吗？你说有苦衷，你的苦衷是什么？是你不能容忍自己万无一失的计划里出现一点变数，你怕我成为那个变数，因为你从未相信过。你们男人好像总有很多不得已的权宜之计，又有太多的难言之隐，但其实你们根本就是自私虚伪。君临是，你也是。他高举着爱的名义，做尽伤人之事，还要大肆宣扬自己有多情深似海。可我根本就不需要那些自以为是的为我好。你的那些苦衷，也成不了你践踏我真心的理由和借口。其实归根究底，我与你们本就不是一路人。如今就各还本道，各归其位吧。少！官府接君家报案，寻找逃婚的未婚妻，凡提供有效信息者，赏黄金100两。我去，君上豪横啊，这么大手笔啊！哎，内部消息啊，听说先前他父亲原是想将他捧杀成废人，给私生子铺路了。怎料他眼瞎是假，恶坑夺食是真，怕是从今往后，这君家再无人可动摇他分毫。君家那个虎狼窝呀，他生母又早逝，谁能想到最后竟是他成了君家家主？幸好我提前雇了辆马车，能从虎狼窝里爬出来的人，我惹不起，还躲得起。李小姐，您来了。啊！想到哪儿去？李叔，李叔，是你要说陪我寻世间美好，你不该跑，不该试图逃离我。你是我
妹子都是。之后只要你乖乖留在我身边，我什么都给你，命都给你，好不好？来人，快来人！叔叔好万宁霜雪，就看那根玄铁链子锁起来，脸上玄灵生动灵响，何其悦耳！做噩梦了？我不是。与我有关？那是春。不许说！你还笑？君客，你是不要命了吗？你知不知道那把匕首只要再深1毫厘，你现在就该跟着阎王爷喝茶去了。我只知道，我若不豁出去命，就留不下你。我留下你了吗？没有，待你伤好些，我就会头也不回的离开。还有，我救你狗命是因为你若死在我眼皮子底下，刀上的指纹就足以让官府把我逮回去蹲大牢，不是关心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。谢谢叔叔救我狗命。那救命之恩要不要以身相报？不要。好吧，可我身材很好的。你管要想对我做什么？哼，我想毒哑你。用过膳后，自己把药喝了。主子，这药真的要倒掉吗？您这身子可再拖不得呀！到了。啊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我说你身上的伤怎么半个月了都不见好？原来又是在跟我玩心眼。君客，你这般自轻自贱，有意思吗？只需忍着点痛，便能每日瞧见叔叔，怎会没意思？你还真不愧是从君家虎狼窝里爬出来的人，对别人狠，对自己更狠。你拿命来赌我心软，想将命赖在我身上，你自己都不爱自己，难不成还指望旁人会爱你？我告诉你，你痴心妄想。你若想自寻死路，我不拦。今日你我恩怨两清，再不相欠。叔叔，别走！求你别走！我去帮你叫大夫。叔叔，你生气是因为在乎我，你还爱我，对不对？小两口闹别扭，也不能拿自己身体儿戏呀。你这伤口再拖下去，伤及肺腑，便是无药可医。到时候阴阳两隔，哭都没地方哭去。我跟他不是……你这症状多久了？半月有余吧。来，伸手，老夫也给你号号脉。还说不是呢，喜脉。叔叔，这个孩子我想要就要，想不要就不要。我若决意离开，就断不会让一个不成形的玩意绊住。这是在做什么？李小姐忘了，明日是您的生辰。我出身贫寒，瞧见别人用金银堆出来的张扬和热闹，偶尔也会羡慕。他人在哪？好似是去徐大夫那换药了，晚些就回来。不必如此铺张，都撤了吧。老爷说，若是办不好，一应逐出府去。啊，李小姐这是要上哪儿去？老爷还说，若是李小姐跑了，一人杖责80。这打完只怕命也没了。您千万可怜可怜我们这些个下人。我只是去街上走走。给孩子买个拨浪鼓。小石头，我们有药了，你很快就能好起来了。你说话呀，小石头，你快醒醒！我怀你阿哥，你睁眼看看我呀！我来还偷你们的药，对不起。拿一个。叔叔白日里寻我。君客，我说过，待你身子好些，我们各行各路，你不必在我身上费那些功夫。还有，你拿那些人的性命生计威胁我，想做什么？我只是想将从前因藏拙未能给你的，通通补给你。手段或许卑劣了些，我同你道歉。叔叔可不可以暂时放下你我间的恩怨，让我好好帮你过个生辰？我想与你多些回忆，日后一个人的日子也不至于太难挨。如此还是不行吗？好。这双眼
我曾盼着他能瞧见良辰美景，如今却恨不能下了去，省得你将我捉回来，逼着我去看清你我从前诸多算计。叔叔，你当真恨我厌我，不愿再与我有瓜葛？君客，若你我之间没有那场算计就好了。我初次见你时，并非是你被余情追杀时，而是很早很早以前。我的父母都是家族的提线木偶，彼此之间无情无爱，却被捆绑在一起。我娘生下我后，身子一年年弱了下去。在我5岁那年，我娘走了。我在几日后见到时常托辞铺子繁忙不归家的父亲，他对着我娘的坟茔不哭反笑。玉娘，你莫怨我呀，如此你我都痛快。君临是他所爱女人拼了命生下的孩子，也可怜他自幼丧母，甚至为了名正言顺地接他回家，不惜计划毁了我的眼睛。我假作眼盲，降低他们防备，并非是想以不刺你怜惜，而我知道君临的存在，是在我8岁那年生辰当日。林少爷不慎落水，高烧不退。小林哥哥，你不要睡。在那之前，我一直以为父亲对我苛责只是严父所为，直到我亲眼见到平日里对我不假辞色的父亲对另一个孩子温声软语，句句关切，我才知道，原来我只是不被爱，我的存在从一开始就不被期待。他怨恨我娘，嫌我，只因那桩婚事非他所求。他多可笑，不去怨怪自己的无能，反倒去怨对无辜的欺压，觉得是我娘拆散了他们这对有情人，逼死了他的心上人，害得君临年幼丧母。可年幼丧母呢，何止他君临一人？小林哥哥，做人间惆怅歌，看世事飘无终将构曾依然踏雪走入夜色，在等来故人经过，看红尘一个。他自以为将你藏得很好，小心谨慎地维系着属于你们的岁月静好，而我旁观着你们的爱恋，任由嫉妒一点点将我蚕食。我说不清当时是怎样的情绪，只觉得他不配那样的岁月静好。所以，我将你的事告诉了余情。可那夜，当你的目光落在我身上，我的心久违地泛起了一丝波澜。只那一眼，我的心就已被你俘虏。以至于在很久之后再想起初见，我会后悔是那样与你相识。不敢与你坦言，我太害怕失去你，快怕死了。所以，我于你而言到底算什么？你与君临争斗的物件，还是用来报复君临的工具？不是，都不是。在你出现以前，除了我娘无人爱我，可她走得太久了，我记不清什么是爱。但叔叔，我始终明白，我想携手白头之人是你。与我携手白头，却不管不顾放箭。那日君临已被逼入死局，我怕他狗急跳墙杀了你，我赌不起。放箭之时，我便想好了，若有意外，我会给你陪葬。君客，若你身死，我便拿命抵你，为你殉情。叔叔，我心若枯木，是你让枯木逢春。若你不在，我死不必苟活。我可指天立誓，今日所言句句属实。若有虚言，便叫我不得好死。疯了，当真是疯了。从前你不说，如今你说的再多，我也不愿信。我累了，想歇下了。我能信你吗？李叔呢？李小姐一早就去药堂了。这个孩子我想要就要，想不要就不要。我若决意离开，就断不会让一个不成形的玩意绊住。我说没说过，你的命我不要。李小姐，您落了包药。什么药？安胎药啊，还能是什么药？叔叔，你是不是？他是我骨血，是与我血脉相连的亲人，我不会剥夺他的生命。我留下孩子也不代表原谅你，我的孩子跟我姓，与你君家无关。但是你有义务养我们母子，我才不会蠢得带球跑，自己一个人苦哈哈养孩子。我养，想两个，大的小的我都养。
李小姐，今日是珍宝阁的点翠柳叶簪，明日起不必再送了。李小姐，这些都是老爷亲自去寻来的，费了许多心思。我只是赔礼道歉，见礼不见人，可见并无诚意。叔叔，商户说是珠宝首饰是女子最想要收到的礼物，这几日来不是心不诚，而是去办了件很要紧的事儿。我不知如何对你好，但我想能多给叔叔一些倚仗，你就能多安心几分。这些房屋地契就是我给你日后的依仗，来日即便没我，你们也可以生活得很好。怎么，你又阳奉因为没有好好吃药，准备撒手人间？要吃了，你在人间，我舍不得给你这些意在讨好。我近来时常惊梦，梦见冷箭伤人，你死在我怀里。君可，从始至终，你都在骗我，都在骗我。我从来将生死看淡，可当身临其境，那场如幻似真的梦时，刺骨剜心的痛，让我后怕又心惊。即便梦醒，痛也难消。从前，我只想靠那些手段心机将你留在身边，我的爱里掺杂了太多私心，伤人伤己，适得其反。但从今往后，我只想摒弃私心，我愿你好。好，地契我收下了。你怎么来了？近来天热，听底下人说你怀着身子睡不安稳，就命人弄了一些冰驱暑散热，免你心浮气躁。我没胃口。前几日见你吐得厉害，便打听了一下，说是酸梅汤可缓解一二。亲手煮的？怎么可能？君子远庖厨。君子。那什么，我今日还未巡查铺子，先走了啊。君客，有什么要我带的？早些回来。好。叔叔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别告诉我，自那日药堂回来后，你每夜都睡在这儿。我就是，我看是怕我跑吧？这才不是！你去哪儿都是你的自由，我就是自己睡不安稳，在你身边听着你的呼吸声能安心些。我近来时常惊梦，梦见冷箭伤人，你死在我怀里。叔叔，你没生气吧？你说不喜欢，我以后再也不……别这样轻声细语，好似我欺负人一般。这可怜巴巴的，跟没人要的小狗似的。小狗要不要跟我进屋啊？要。那你念给我听。好。我欲与卿相识，长命无绝衰。山无棱，江水为竭，冬雷阵阵，夏雨雪，天地合，亦不敢与卿绝。下雪了，也不知这种时候还有没有蝴蝶振翅。这冬日里怎么会有蝴蝶？我真是妄想了。叔叔，抬头往天上看，蝴蝶振翅。雪天寒梅独放，若还能有蝴蝶振翅，该多美啊！冬日怎会有蝶？真是妄想。你为何剪了风筝线？它本就有翅膀，我只是帮它借风，它振翅而飞，自有想去的地方。我何必用一根线拘着它？叔叔若是蝶，我愿做助你入院的风。我是个无父无母的孤儿，自小遭人冷眼，最难时甚至与野狗抢过食。与我相依为命的是同样被抛弃的小石头，他年长我2岁，总想我唤他一声阿哥，也常豁出命保护我。可就在这样一个大雪天，他发了高烧，却没能等来我的药。我何尝不知道冬日蝴蝶振翅是妄想，却还是期盼那冬日里的一线生机。只因这样微小的生机，就足以那时的我们苟活很久很久。小石头死后，我被药堂的阿公阿婆收留，他们待我很好，
可我还是难以释怀那冬日消失的生命。我常想，若那时我跑得更快些，可能一切都不一样。直到后来，我随阿公去看诊，见到了君临，他真的像极了小石头。起初，君临性子孤僻，不愿与我说话，而我因他身上故人之姿，对他颇多热情，就那样一点点温暖了他。他待我也不再寡言少语。小林哥哥，我给你带了好吃的点心，还说慢些跑。小林哥哥，你一个人住这么大的房子，怕不怕呀？小林哥哥！冬日湖水冰冷刺骨，可他那样义无反顾地向我而来，一如当初的小石头，以至于在很久以后，当记忆中的少年开始变得陌生，我却未察觉分毫。阿叔，祝你和于小姐幸福。李叔，你爱过我吗？啊？这些年我对你不好吗？我们在一起不开心吗？好，开心。那你为什么问也不问，连个解释的机会都不给我？你甚至可以那么坦然地祝福我和别的女人，你真的爱过我吗？所以，你觉得我应该是什么反应？我该歇斯底里地质问你为什么要背叛我，另娶他人，还是该苦苦哀求你念着昔日旧情别离开我？那样未免也太难看了。君临，放弃我，放弃这段感情的人是你，不是我。所以，你没资格跟我谈爱情。李叔，与我相处这些年，你处处迁就，你温柔体贴的好似没有脾气的假人。可我有时候真的觉得，你从来没有爱过我。所以你验证爱与不爱的方式就是另寻新欢，那你就当没爱过吧。所以你爱过君临吗？我就随便问问，你想说就说，不想说就不说，当我没问。你怕什么？怕我旧情难忘？我怕的太多，怕我不够好，怕我留不下你，怕我说错话做错事惹你不快，怕你不要我，我每时惶惶不安，快要怕死了。别怕，我明白过往的你是被带上枷锁的困兽，父兄不灭，你怨恨难消，人非草木，这些日子你待我如何，我心中有数。叔叔，我与君临之间恩怨情仇，说不清道不明的。即便我知道他选择于情，我也没有办法去恨他。或许是亏欠了，最初是我先招惹的他，因着对小石头的愧疚，我在他身上弥补我过往的遗憾。我深知陪我从豆蔻到花季，与我相依取暖的人是他，但可能他身上承载了我太多太多感情。若问爱与不爱，我也辨不出。因爱才生恨，恨都没有，肯定不爱。哎，有人保你，出去吧。我女人的恩情我来还，今日恩怨两消，你别想再纠缠不清。为什么放了我？我只想她不再被过往恩情裹挟，活得随心肆意。我这些年为你筹谋打算，你却要为了一个女人忤逆我。于家小姐与你的婚事，你若不愿，为父就亲自帮你断了念想，左右她一介孤女，死了也无人察觉。父亲，哼，你自己掂量清楚吧。不好了，小姐要生了！别紧张，放轻松，呼气，吸气。君客呢？老爷夜间出去，现在还未回来。产子是血溪，你实在不便。让开！产妇大出血，怕是要难产，快去问保姆还是保子。保姆，对不起，是我乱试了，你会没事的，一定会平安的。君客，我尽力了。叔叔，你别怕，待我安排好孩子，就来陪你。碧落黄泉，我与你一道走。你盼着我死啊！叔叔，让开让开，别在这碍事儿，挡着大夫施针止血。听说你把君临放了？我与他本就没那么多恩怨，互相争斗也不过是老头子私心所致。
如今我在君家根基已稳，得饶人处且饶人吧。过几日是孩子满月宴，我可以办吗？可以。可以借一步说话。想说什么？他对你好吗？好。李叔，倘若当初我没有选择于情，会不会……君临，这个问题没有意义。那你爱他吗？阿叔，我还有机会的，对不对？我可以解释。但我不需要解释。我们走到今日，已经不是轻描淡写的几句解释就可以接过重来。其实有的时候，人的不满足来源于贪心不足。当初的你既想要余家的权势，又想要过往的情谊。要知道贪多必失。但我不贪心，我心底其实没那么渴望爱情，只想有个知冷知热的人。他做到了就够了。你只是在跟我赌气，故意拿他气我，对不对？不是。可你根本不爱他。再浓烈的感情都会在日渐消磨中趋于平淡，所以爱不爱的重要吗？爱对我而言太虚无缥缈，我没得到也就没奢望过。但正因为我生来就没得到过什么，所以我不怕失去。倘若有朝一日他变心了，我也会毫不犹豫的转身，绝不回头。还是把你也该往前走了。坏事了，被逮到了。墙角好听吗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……接着说。我就是怕你被他花言巧语拐走了，没忍住跟上去。听到什么了？就一点点。好吧，我全听到了。笑了就是不生气了，是不是？所以你是什么想法？他问你爱我吗的时候，你沉默的我心都快死了。可后来我想清楚了，我做错了事儿，你还愿意留在我身边，这已经很好了。虽然听到你不爱我，我会有点受伤，但我想得明白，只要我足够爱你，你就不会走。愿我一辈子惶惶不安，还你此生肆意无惧，我甘之如饴。从前的君客像是地狱里开出的黄泉花，背阳向阴，非死即生；而我则是夹缝中求生的野草，只有拼命挣扎向上，才能有一线生机。我与他原是该殊途末路的，可后来有个人逆着光望向我说：“从今往后，唯愿我好。”那一刻，我心底生出些许动容。我想，人这一辈子总得随心一次吧。君客，你娶我吧。好。菜，有本事你来！你这是在质疑你老子？本来就是，你一天除了围着我阿娘转，你还会什么？一脸的不值钱。我才是个5岁的孩子，先生都说我厉害了，好多小姑娘都夸我呢。小子，还得练。这么厉害，不如给儿子当陪练吧。叔叔，力道不够啊。阿娘，你看他多大人了还欺负小孩。我也想试试，你不许躲，不许接。不懂，认清处置。阿娘，我呢，偏不松这支箭，我就要这支箭日日在你头上悬着，捐心铭骨，永志不忘。不会忘，不敢忘。